几日不见，如隔三秋。不得不，我们又回来了，兄弟们。这几天在家特别想念蚊子和冰冰他们。一大早到菜场去买了大猪蹄儿，还有水果蔬菜，特地来看一下他们，顺便看看基地的鱼情有没有好转啊。我们已经快到基地了，还是熟悉的环境，熟悉的味道。咱们去看看他们两个在干嘛。冰冰，最近鱼情怎么样啊？一个人勉强能吃饱，2个人啊就得饿肚子。正好我给你带了个大猪蹄儿，还有水果蔬菜，中午给你炖了。可以，好久没吃大猪蹄儿了。看你这几天消瘦了不少啊。那肯定啊，天天吃泡面。不管鱼情好不好，咱们生活必须要搞好。今天中午搞个特色烧猪蹄啊，先把这个猪蹄洗一下。20岁的时候，我很有理想，总是醒来都会激动的梦。猪蹄已经剁好了，开始冷水下锅焯个水，水烧开，你把这个血沫打掉。背包就能起航，海角就是远方。锅里再放少许油，放上几个冰糖。我们现在来炒点糖色，糖色一炒好，下猪蹄儿，再来加水。炒蹄花的功夫，我们高压锅里面放点生姜，再来点八角、桂皮、辣椒、花椒，水已烧开，给点盐，稍微给点底味，然后再倒入高压锅，再放2个大青椒，盖上盖子，上气压个15分钟就差不多了啊。蹄花已经压了10几分钟了，开始开盖了。真的是非常香啊，兄弟们。这时候我们把这个大青椒择出来，这个青椒就不要了。然后我们再把压好的蹄花倒入锅中，大火收汁，再来调味，放生抽，再来点蚝油，稍微来点鸡精，再来几个大蒜头、青红辣椒圈，大火收汁。汁已经烧好了，兄弟们，特色烧蹄花出锅，满满的一盆，撒入性感的小葱花。OK， 开饭！忙了一上午，蹄花烧好了，还带了个烤鸭过来。冰弟，蚊子呢？蚊子感冒了，不能见风，那就不吃了。我特意来看一下蚊子，搞面都没见到。这个蹄花怎么样烧的？这次烧的比上次烧的还要好吃，这次烧的有辣味，多吃点。但是没鱼情啊。那怎么搞的呀？吃东西回家。吃回家。行。我这一来就要打道回府了。前2天鱼情好，天气好你不来，这鱼情不好，天气不好了就来了。咱们也来尝一块啊！好久没吃这个蹄花了，自己烧了不知道味道怎么样啊？我们来尝一口。非常软糯，也非常入味啊！咱们抓紧时间吃，就算来了，不管鱼情怎么样，我们还待会儿去试几杆，看能不能钓到啊！毕竟，钓的怎么样？吃完饭刚下来，连杆了都。哇，钓这么多！嘿嘿，你丈母娘的任务还有多少条？还差170条。要不要我给你帮忙？必须的，还是小伟哥好啊。赶紧钓。可以，我去找地方钓2杆。窝子都打完了，你钓那边，我钓这边。好，咱们就到这边来试2杆，争取多钓起啊，跟宾利减轻压力啊。今天杆子还是用了猛攻的坦克炮，1.0的线组，0.5号牵一个，挂着大蚯蚓。来了，上货，兄弟们！哇，大板鲫啊，第一条，兄弟们，兜了3个草洞，终于是给了一口，兄弟们，上来第一条就这么大，哇，这差不多有1斤了，咱们赶紧把它取下来。吃的很牢了啊！看看这皮毛，差一点掉了。几天没出门，钓了这个大板鲫，真的很过瘾啊！咱们把这送到宾利那边去，给它装起来。宾利，看第一条搞一个这么大的，可以啊。今天打得好不好？打得好，我再给你多钓几条，给它装起来。它这里面也有很多了，放进去，咱们接着继续钓。来了，顶漂，哇，又来一尾，兄弟们，连杆了，连杆了，兄弟们，记得上次连杆的时候也是这种天气啊。今天其实风浪还是比较大的。冰弟啊，又给你烤一条了，可以呀、又给他完成一条任务了，给装起来，还是一样继续钓。
耶，又来了，下去就有哇，这么疯狂，兄弟们，又来一尾啊！哇，这还是条翘子，兄弟们，下去这个接口，翘子都喜欢接口啊，所以下去漂直接脱跑了。哇，又是接口！哇，兄弟们，这是什么情况？哇，这个不小，又是个翘嘴，又是个翘嘴，兄弟们，废，钓传统钓翘嘴连杆了，太过瘾了！在家休息几天，终于找到上鱼的感觉了，过瘾过瘾！咱们赶紧把它抓起来，接着继续钓啊！翘嘴不是我们的目标鱼，我的目标鱼是大板鲫，所以我们还是要接着继续钓。来了，又是个顶漂，又来一尾啊！上货，这条就比较小了，估计就1、2两，咱们就直接放流了啊！还是一样，放这个废弃的大鱼塘里面，明天再过来钓。又顶，哇，又来了，还是个小的。